弟兄姊妹平安，今天是2022年的9月22号。今天的经文是诗篇91篇第1节到第6节，第14节到第16节，耶利米书第23章第9节到22节，哥林多后书第8章第8节到第15节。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主题是考验。我们对于考试、考验、试验或是试炼都不是很陌生，特别在圣经当中也时常提及的，也是基督徒时常必须面对经历的。但是对于试炼或是考验，其实有不同角度的思考。有些是在生命当中所遇见的试验，因此耶稣基督在教导我们的这个主导文当中呢，这样子教导我们说：不叫我们进入试探，救我们脱离凶恶。那可见我们的生命是会经常遇见试探、试炼，也因此我们需要上帝的保守，来帮助我们避开，甚至说让我们胜过这些试炼或是试验。另外一种就是属于自我的训练，经历一再的考验，来使自己更为进步。对于先知时期的以色列人，他们就是进入了试探，或是我们说陷入了试探。他们以为外邦的偶像可以来救他们，可惜他们根本就是一个错误的选择。不但呢崇拜偶像，远离了上帝，当时候还有许多假的先知来传递错误的讯息，引诱人民进入错误的道路。耶利米先知这样说道：论到那一些假先知，我的心破碎，全身发抖。上主和他神圣的话使我醉了，使我像是被酒灌醉的人。这土地上到处是对上主不忠心的人，他们滥用权力，过着邪恶的生活。由于上主的救主，土地悲歌，牧场干旱。上主说：先知和祭司都不敬虔，我看见他们在圣殿里做坏事，他们走的道路是又滑又暗，我要使他们半跌滑倒。他们受惩罚的时候到了，我要降灾难在他们身上。我上主这样宣布了。我看见撒玛利亚先知的罪过，他们奉巴力神明的名说预言，使我的子民走入歧途。我看见耶路撒冷先知们更可恶，他们奸淫、撒谎，怂恿人做坏事，因此没有人弃邪归正。在我眼中，他们都是跟所多玛人一样的邪恶，跟俄摩拉人一样的腐败。这些原本要敬拜上帝、跟随上帝的人，却选择跟随偶像神明。那些原本要传讲上帝真理的仆人，却传递假讯息，引诱人进入试探。这正是耶利米先知表达心里难过的一个原因。
这些人为了自己的利益，顺着自己的意思，他们违背了上帝的旨意。他们引诱人离开上帝，激怒了上帝。以色列人的考验是来自那些假先知，他们传递假讯息。他们说道，他们不断地对那些不肯听从我的人说万事如意，又对那些顽固的人说你们不至于遭殃。但是上主说，我没有差派这些先知，但他们到处跑，我没有给他们信息，他们却擅自说预言。如果他们曾站在天庭接受我的话，他们就会向我指明传达我的信息，使他们离弃邪恶，不做坏事。基督徒在追求上帝的真道，必会遇到考验，但也因为追求真道的当中，也需要时常被考验，来训练自己越来越像上帝。保罗说道，我不是要定下什么规则，只是要你们知道别人怎样热心帮助人，以此来考验你们的爱心。或许这一个部分我们应该把它当成是操练，或是说训练。透过这样的操练，使得基督徒的生命得到成长。透过这样的操练，让基督徒能够坚持行善，去表达爱人。保罗告诉哥林多教会的基督徒说道，你们已经知道我们主耶稣基督的恩典，他本来是富足的，却为了你们的缘故使自己贫穷，目的是要你们由于他的贫穷而成为富足。对于这件事，我认为你们最好在这时候完成去年所开始的募款。你们不但是最先有这行动的，也是最先有意愿这样做的。那么坚持下去，完成这件工作吧。你们应该用当初计划的那个日薪去完成这件工作，而且要按照你们现在所有的去进行。如果你们真心捐献助，上帝一定悦纳。他要你们献上你们所有的，而不是所没有的。我们再一次的强调，操练非常的重要，就如同教会同工的服事需要被训练，在服事上从心态、从方法、从各方面能够被操练、被考验，然后成为一位忠心的仆人。保罗又说，我不是想加重你们的负担，来减轻别人的负担。既然你们现在富足，就应该帮助那些贫穷的。到了他们富足而你们有需要的时候，他们也会帮助你们。这样双方面都有机会互相帮忙。保罗也举出埃及的这个捡拾玛拿的事情来提醒哥林多教会基督徒。他说，多收的没有余，少收的也没有缺。这就是真爱的操练与考验，不但要付出爱，更要训练自己不贪心。诗篇91篇第1节到第6节，14节到第16节。凡向至高者寻求安全，住在全能者
硬币之下的人，都可以向上主说：你是我的避难所，是我的堡垒，你是我的上帝，我信靠你。他要救你脱离一切的隐患，脱离一切致命的瘟疫。他要用翅膀庇护你，在他看顾下，你一定安全。他的信实要保护你，黑夜你不必畏惧危险，白天你也不必害怕攻击。你不必畏惧黑夜的瘟疫，也不必害怕正午的灾害。上帝说：我要拯救爱我的人，我要保护敬拜我的人。他们求告我，我要回答。他们在患难中，我要与他们同在。我要拯救他们，使他们得光荣。我要使他们享长寿，我要拯救他们。恳求主帮助我们在生命中靠主得胜，并且帮助我们胜过试炼，不进入生命的苦难，帮助我们经历历练，成为一个成熟忠心的主仆。感谢祷告，奉主耶稣基督的名求。